主啊，我渴慕你的爱，你的爱是奉献的爱，因着爱我，你差你独一的爱子耶稣基督来到世间，付上生命，成为我的救赎，使我不至灭亡，反得永生。你的爱是分享的爱，你将那天上丰盛的基业、丰盛的恩典和天上各样属灵的福气赐给我。你的爱是医治的爱，你医治我受伤的心，使我破碎的生命完整起来。你刚强了我的心，使我再次飞翔。你的爱是清洁的，你爱我，并非我有多么好。你是照着我的本相拣选我，我得救是本乎恩，因着信，并不是出于我的行为。你的爱是永恒的爱，你爱亚伯拉罕，你爱摩西，你爱彼得，你爱我。你曾对亚伯拉罕的应许，如今依然也是你对我的应许。你的爱从亘古直到永远，永不改变。神就是爱，三言两语说不完神的爱，唯有用我的心和我的口常常歌唱赞美你。主啊，你告诉我们应当彼此相爱。主啊，我今天要在你的面前呼求你，求你的爱浇灌我的孩子，使他们明白神的爱，并活出神的爱。求你帮助他们学习神奉献的爱，使他们愿意帮助身边需要被帮助的人，并且不求回报。求你帮助他们学习神分享的爱，使他们明白施比受更有福，乐意把自己的东西分享给其他人。求你帮助他们学习神医治的爱，使他们懂得关心身边的人，给伤心人带去安慰，给失落的人带去鼓励，给弱小的人带去保护和帮助。求你帮助他们学习神清洁的爱，使他们有一颗清洁的心，爱身边的人没有虚假，不算计别人，口不出谎言，心中不贪恋别人的东西，总是以爱为出发，帮助他人，帮助他们学习神永恒的爱，使他们欣赏他人的优点，包容他人的缺点，从而建立长久的友谊。最重要的是，希望他们一生尽心尽性尽力爱耶和华我们的神，因为爱从神而来。愿孩子们爱神和爱人的心天天增长。感谢赞美我们的主，祷告奉主耶稣的名祈求，阿门。